塞，快看啊！他们那还是石板房啊！这房子上面盖的都还是石板啊！这个院子看起好舒服哦。你们绝对不会相信，现在还有这种石板房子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平武大山里，在原始森林里步行了1个多小时，映入眼帘的就是一个石板盖的老院子。这个全景，哇！上面都是石板，看到没有，朋友们？石板盖的房子。初次来到这里，惊讶的我被朋友调侃成我是城里来的小伙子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二。今天我们来到平武县的平南镇啊，也就是一个粉丝姐姐介绍的啊。昨天晚上我们到平通镇的时候已经是12点了，今天早上啊开始我们就上山了。今天来的话，主要就是看一下他们那边养蜂子的场地，还有的话就是来先提前性的看一下他们那个蜜源啊怎么样，还有的话就是品质啊。这会儿的话他们在前面啊已经走过去了，我在后面紧随其后的看风景。车放在底角，都已经走了有20多分钟左右了。这会儿我们在那个路上啊，还不知道还要走好久。他们在前面走了，我们去追一下他们。这里的话，到处都是那种啊万山老林，人户都直接少得很，就这个样子，相当于就是原始森林的那种。终于跟上到大部队了，这儿那个水啊都是清澈见底啊。苏大师在那个独木桥杆走，哇塞，这个水哦好干净。这里这个山啦啊，真的是青山绿水啊！你们看那个水资源，朋友们，真的是清澈见底啊！哇塞，这样我们就顺到起，往上去扒坡了。你们咋把蜂场看这么远了？它这个环境好的嘛。环境好，环境好，它的迷山好的嘛。这上去还走好久啊？可能还得半个小时。还要半个小时啊？啊，相当于走那个停车点上来要走1个小时。1个多小时嘛，1个小时。没啥大习惯，反正有点恼火。但是我们没得问题，这个环境还是真的是很不错。周围团庄没得人家子。没得人家。没人家。哦。没人家。有的都搬出去搬走了嘛。都搬走了嘎？都搬走。这是人要辛苦一点，还没得事。好的东西，你需要付出。对。对，又继续出发。今后的那个路要从那个位置上就划过来。要修条路啊？又要修条路。哇塞！啥时候往到那个中间上去？这弯过去。我头里给你说的。要到了吗？要到了。哎呀！我跟你说就在这儿的嘛。那跟我们说怎么那这我跟你说的在这儿。终于要到了，已经看到房子了。我拿着。这人家那个打工走。这个家的是吧？只有1个人了，那是走这个风球。这个是你那干嘛？都这个东西。这还有梨子。这么大颗颗的嘎，这个梨子好像不能吃吧？可以，这个还现在。好小哦，嘎。啊。
哇塞，快看啊，他们那还是石板房啊！喂，这房子还是石板啊！这房子上面盖的都还是石板啊！这个院子看起好舒服哦。这个全景，哇，上面都是石板，看到没有，朋友们？石板盖的房子，这种的话很少见咯。到处都是石板，盖的是参差不齐呀。这还是晒的苦荞，还晒的那么多荞子，哇！还有那么多四季豆、豆角子。你好，叔叔。你好，热吗？不咋的。有点热。哦。我们走下面，差不多上来走了1个多小时，啊，终于到了。说真的啊，这种房子经常见，但是石板盖的房子，确实啊，在这个年代啊，再加上我们经常在农村里面转，真的是很少见了。看没有，真的是那个房子很漂亮啊。